一起来看看今天废话令的主题字是月。陈思婷开始。分江潮水连海平，海上明月共潮生。明月几时有，把酒问青天。不知细叶谁裁出，二月春风似剪刀。人间四月芳菲尽，山寺桃花始盛开。春宵一刻值千金，花有清香月有阴。可怜九月初三夜，露似珍珠月似弓。月上柳梢头，人约黄昏后。行车坐爱枫林晚，霜叶红于二月花。月下飞天镜，云生结海楼。明月几时有，把酒问青天。说过了吧，哦，这句不好意思。七月在野，八月在雨，九月在户，十月蟋蟀入我床下。他要把后面的全说完了，我一下子就有点懵。九月寒针催木叶，十年征戍一辽阳。凉月如眉挂柳湾，月中山色镜中看。古人今人若流水，共看明月皆如此。梦到故园多少路，酒醒难忘隔天涯，月明千里照平沙。把那种下意识能够背的诗基本上都背完了，我就开始慌了，我接下来应该说点什么呢？不知道。啊，我觉得两位姑娘已经相当不错了，二位有何观感？我是越看越紧张了，到后来是啊，我是越看越觉得很惭愧，是吧？我都背不了这么多诗，而且我觉得这个肯定是童子功，从小积累到现在。虽然不信惜败，但我们已经见识了这两位才女的功底和储备。谢谢老师。我们要祝贺武艺书成为我们本场的功累者。